第16章一唱一和。雷霆教堂内部，穹顶高阔，拱券接续，四周壁画相连，没有一点空白，以金和蓝色为主，让行走在里面的人下意识就感觉神圣庄严，不由自主低下了脑袋。阿尔杰·威尔逊经常与隐秘存在接触，长期于神灵居所般的宫殿里聚会，对此已没有以往的感觉，不再那么敬畏。不过他并没有表现出这一点，与周围的水手们一样，始终低头看着地面，放轻放柔脚步，就连呼吸都不敢明显。安静的氛围里，他们在牧师引领下，一路来到教堂后方的神职人员住处，各自得到了一个房间。关上大门，阿尔杰只见如血的月光从窗户照入，让环境变得阴冷邪异，而无数的幽影怨魂仿佛正隔着薄薄的帷幕注视着现实世界。每当血月出现，灵性总会高涨，源于灵界和地狱的力量将得到极大的提升，生灵的负面情绪也呈爆发状态，序列越高，感受越为明显。隐隐约约间，阿尔杰听见了哭泣声、低喊声、私语声，这与他之前在雷霆教堂内的肃穆感觉截然不同。他的眼前仿佛浮现出了一道道虚幻的手臂，他们从墙上、从地板上、从天花板上延伸往外，就像立体的苍白森林。阿尔杰知晓血月时的异常，没有一点惊慌的摘掉船长帽，进入盥洗室，用自来水洗涤其脸庞。这个过程里，他忽然听见了一道悠远动听的歌声，这歌声模糊不清，似从岛屿中央传来，又环绕不绝，仿佛就在阿尔杰身旁。他并不让人感觉恐惧，就如同一位远离了家人、远离了亲眷、远离了爱人的女子，在悬崖边缘看着奔涌的潮水，轻吟漫唱，忧伤重重。阿尔杰扯下一块毛巾，擦了下脸庞，然后侧耳倾听了几秒。他逐渐皱起眉头，从教士长袍的暗袋内取出一个不大的铁盒，将它凑近了耳旁。这里面装的是他从世界那里购买来的海洋歌者非凡特性，他怀疑是物品内残留的精神在血月的影响下出现临时的增长。随着铁盒靠近，阿尔杰耳旁的歌声顿时有部分变得清晰，忧郁、悲伤、思念、痛苦等情绪宛若实质。可是除此之外，依旧有缥缈古老的歌声传来，与清晰的部分界限分明，似乎在一唱一和。这是谁的歌声？像是精灵的。教会内部某件源于精灵的物品。我身上这份海洋歌者非凡特性源于一位精灵。阿尔杰有所猜测地点了下头，因为同为水手途径，风暴教会一直以来都在搜集精灵遗物，他们有的被调配成了魔药，有的作为封印物被隔离于地底，有的负面作用较小，被奖赏给了神职人员，所以类似事物在血月之夜彼此激发，出现异常不算奇怪。如果是神奇物品，那事情没有一点问题，若是封印物，歌声能穿透隔离，则说明它绝不简单。阿尔杰收回思绪，刷了个牙，躺到了床上。他很快睡着，进入了梦境。不知过了多久，阿尔杰突然有些清醒，隐约知道自己在做梦，但又有主动的意识打量周围。他发现上方是荡漾的深蓝海水，一层又一层重叠了起来，根本看不见天空。前方则是一座仿佛由珊瑚组成的华丽宫殿，高大、壮美、阴暗、灰尘。阿尔杰下意识走向了那座宫殿，走进了敞开的大门。那里一根根珊瑚巨柱耸立，撑起了夸张的穹顶，墙壁和上方绘满以表现风暴恐怖为主的壁画。上百米外的尽头，一个镶嵌着蓝宝石、祖母绿、圆润珍珠的座椅处于9层台阶之上，分外吸引人眼球。阿尔杰顺势望了过去，只见那里坐着一位穿繁复古朴长裙的女子，她头发黑亮，挽成了高髻，轮廓线条柔和，五官精致，有着不因时代改变而遭遇偏见的美丽。这女子表情冷漠，耳朵稍尖，棕眸幽深，就那样居高临下的看着阿尔杰。她的手里则把玩着一个花纹繁复的黄金酒杯。阿尔杰正要说话，那女子眼中银芒大盛，仿佛有闪电亮起，冲了出来，刺破了梦境。呼！阿尔杰翻身坐起，下意识喘了口气，只觉刚才的梦境既模糊又清晰。其中模糊的是那女子的长相、壁画的细节和珊瑚宫殿的具体样子，清晰的是那双蕴藏闪电般的眼睛和略尖的耳朵。一个上位精灵，他遗留的物品在血月的作用下，与我身上的海洋歌者非凡特性产生了共鸣，以至于影响到我的梦境。阿尔杰一边做着猜测，一边随意的想着会是哪件物品。因为地位不高，知道的封印物和神奇物品有限，
且了解一些别人不清楚的知识，他很快就有了一个目标：天灾高希纳姆。他留下的那本天灾之书应该是已经送到帕苏岛了。等述职完，离开这里，再向愚者先生请教，看刚才的事情是否会遗留什么不好影响。阿尔杰可不敢在风暴教会的总部诵念愚者的尊名。天亮以后，他没有表现出一点异常，在仆役的引领下，进入了一个摆有长条桌的房间，接受3位带法者执事的询问。这3位执事里，只有1位拥有深蓝色的头发，因为这并不是服食水手途径魔药后一定会出现的改变，但这种特征会相当顽强的遗传下去。就像精灵一族，原本黑发多过蓝发，可到了现代，有精灵血统的混血儿，绝大部分是蓝发。阿尔杰坐到长条桌下手，有条有理的回答起执事们的询问，将自己这段时间在海上做过什么，打算做什么，成功了哪些，失败了哪些，一一讲了出来，而这会与其他船员的讲述进行对比，防止有人撒谎。到了述职尾声，那位深蓝色头发的执事看了阿尔杰一眼，嗓音粗厚的问道：你认识星之上将加德利亚吗？不仅认识，阿尔杰险些吓到，想了想才回答，在海盗大会上见过。那位执事并没有纠缠刚才那个问题，直截了当的说道：想办法认识他，从他那里调查格尔曼斯帕罗的情况。原来是这样，因为格尔曼狩猎了血之上将。阿尔杰故作不解的问道：格尔曼斯帕罗又做了什么？那位深蓝头发的执事没好气的说道：差点把拜亚姆毁了。好了，这不是你该知道的事情。总之，你记住，格尔曼斯帕罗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家伙，背后有一个隐秘邪恶的组织，那个组织有半神，与玫瑰学派敌对。差点毁掉拜亚姆，组织有半神，与玫瑰学派敌对。阿尔杰故意没有掩饰的表现出了自己的错愕，他还以为格尔曼受到加倍的重视是因为狩猎了血之上将塞尼奥尔，谁知事情比他想象的复杂很多，夸张很多。格尔曼斯帕罗究竟做了什么？等路过拜亚姆，我得寻找现场看一看。还有，我们塔罗会的死敌不是极光会吗？愚者先生不是一直在针对真实造物主吗？怎么变成了又多了一个玫瑰学派？阿尔杰在心里自语了几句。至于塔罗会有半神的事情，他并不意外，甚至觉得这才符合常理。一位古老存在的手下怎么会没有半神？而且当初飓风中将麒麟格斯无声无息诡异死去的事情，已经让他相信愚者先生有一位高序列的眷者。还好我与格尔曼的碰面很隐秘，要不然事情就麻烦了。阿尔杰安静听完，没有多问，像往常一样接下任务，起身离开了房间。贝克兰德北区伯克伦德街160号外面，一位仆人排成2列，迎接着自己的主人到来。鬓角发白，蓝眼幽邃的道恩唐泰斯穿着燕尾正装，戴着丝绸礼帽，拿着镶金手杖，在管家瓦尔特和贴身男仆理查德森陪同下，从仆人中间经过，来到了3层楼房的入口。这里等待着的是他今早挑选好的女管家塔内亚。她40岁出头，发髻扎得一丝不苟，五官普通，但气质干练，戴着一副金边眼镜，穿着黑白交织但有别于女仆的长裙。克莱恩从资料和面谈得知，这位女士出生于东区，是黑夜女神的信徒。在15岁的时候选择接受教会一个慈善基金的培训，成为了一名合格的女仆。得益于10多年的努力以及夜间学校的免费课程，她在一个富商家里从最低等的女仆一直做到了女仆长，然后于对方女儿出嫁后跟随过去担任女管家，直至那一家财政出现危机才不得不离开，对家庭内部管理非常有经验。这位女士刚签完合同，得到道恩唐泰斯给予的1000磅本月初笔现金后，就与管家瓦尔特争执起马车是买还是租。在他看来，既然唐泰斯先生的目标是进入上流社会，搬到西区甚至皇后区，那么马车肯定需要特别定制，这样才不会有失身份。在此之前，租用高档马车1年，等事情有了希望再去定制，是相对更合理的选择，既不浪费也不失礼。他说服了瓦尔特，当然也说服了克莱恩，因为租1年高档马车含马匹只用88磅，2轮的42磅。果然，控制家庭支出的必须是一个比较善于计算的人。克莱恩一阵感慨，对着塔内亚微笑点头，迈步通过了3层楼房的大门。这里将是富翁道恩唐泰斯接下来的舞台。第17章月亮权柄。进入屋内，克莱恩首先看见的是一个门厅，这里非常宽敞，
摆有多把椅子和伞架，而且布置典雅，装饰得体。如果不是预先知道结构并实地考察过，克莱恩甚至会认为这是一个待客厅。通过第二扇大门，他眼前豁然开朗，出现了一个可以供几十上百个客人跳舞的大厅。这大厅中央铺着色彩鲜艳、厚实绵柔的地毯，四周是光亮明晰的大理石地砖，摆放有钢琴、石雕等物品，并支起一根根镶嵌饰品的石柱撑住二楼。它左侧是一排落地窗，外面是青碧的草坪和盛放的花园，右侧有墙壁、木门和走廊，通往休息室、储藏室、盥洗室、厨房和管家房间等地方。大厅高达2层，有水晶吊灯从天花板上垂落，让人一下就可以想象出夜晚来临后的样子。前行至尽头，两侧各有楼梯通往第2层。这里的回廊呈正方形，中央空出来的部分正好是大厅铺着地毯的位置。克莱恩只要拿一杯酒，站在2楼栏杆后，就能悠然地欣赏下面的舞会。第2层房间众多，有客厅，有起居室，有餐厅，有盥洗室，有桌球室，有大量的卧房。如果客人需要留宿，就会住在这里。同样的，2楼有2处楼梯通往第3层，那里才是道恩唐泰斯住的地方，有夸张的主卧，有可以晒到太阳欣赏风景的带吧台半开放房间，有一个堪称小型图书馆的书房，有2个衣帽间和贴身男仆、职业女仆分别居住的小卧室，以及属于家庭成员的房间、盥洗室。不过克莱恩目前只是单身一人，至于其他仆人，则在楼房后方的那一排平房内，另一个方向是马厩。楼房地下部分同样宽敞，有大储藏室和酒窖。脱掉外套的克莱恩，腰背挺直的立在3楼半开放房间的大阳台上，眺望着周围街区的风景，忍不住在心里感叹了一句：贵果然还是有贵的意义，那315镑租金也不算太浪费。他已在昨天下午支付了1年的租金，只能强迫自己对这里越来越顺眼。与此同时，他还直接支付了瓦尔特1年的薪水115镑，因为他得手安提戈努斯家族笔记后，很可能就要潜逃，连累管家先生失业。基于这样的理念，他今早也一次付了女管家塔内亚42镑的年薪，让这位女士初步感受到了道恩唐泰斯先生出手的阔绰，做人的气度。而在2位管家的商量和忙碌下，仆人们已经雇齐一位男性的家庭财产管理员，年薪30镑，一位贴身男仆理查德森，年薪35镑，2位负责接待客人在餐桌旁伺候的男仆，年薪各25镑，2位1等女仆年薪各18镑，2位2等女仆年薪各12镑，2位粗活男仆年薪也是各12镑。除了这些，厨师年薪30镑，厨房助手15镑，厨房女仆13镑，储藏室女仆11镑，家庭护士25镑，小工10镑，2个马车夫各25镑，2个园丁各20镑，2个洗涤女仆各10镑，总计413镑，差不多每周8镑。再算上2位管家的年薪，克莱恩每年要支付570镑，约合每周11镑。这还没算提供食物、衣服、各种生活日用品的开支。每周一睁开眼睛，什么收入都还没有，就要支出10几20镑。克莱恩随意心算了一下，就强迫自己将目光移向花园。中午付掉2辆马车的租金和仆人们的第1周薪水，并给了女管家塔内亚日常开销用的1000镑现金后，他身上只剩下1286镑钞票和18枚金币。不过正义小姐和赢者女士的款项这周之内就会陆续到账，也不知道塔内亚那里的1000镑能支持多久，仅是贮备足以应对舞会宴会的各种酒类饮料，就至少要几百镑吧。富翁道恩唐泰斯先生陷入沉思，难以自拔。为了平复情绪，他决定趁管家、仆人们忙碌着处理新家事务的时间，去灰雾之上转一圈，研究下埃姆林怀特献祭的那个怪异木偶。血月发生后，克莱恩不得不重返那片神秘空间，将福尔斯拉入，强忍着睡意听对方絮叨些贝克兰德的日常。等到一切平息，他实在太困。接受完埃姆林的献祭，确认没有异常后，就回到现实世界，倒头入睡。理了下线条有型的深色马甲，克莱恩走至入口，拉开房门，对外面侍立的贴身男仆理查德森道：我习惯在这个时间午睡3刻钟，不要让任何人打扰我。好的，先生，理查德森谦卑地回应道。他是一个混血私生子，父亲是鲁恩人，一个庄园的管事，母亲是东拜朗土著，那个庄园的奴隶。他出生以后饱受歧视和欺凌，养成了懦弱服从的性格，因为外表相当不错，
适合接待客人，被那个庄园的主人挑选为男仆，带到了贝克兰德。等到鲁恩王国上下两院通过了废除奴隶制的法案，他惨遭失业，只好向大都市帮助家庭仆人协会请求援助。在克莱恩之前，他服务过2个家庭，犯了些错误，也积累了不少经验，被管家瓦尔特看中，成为了道恩唐泰斯的贴身男仆。看了眼身材挺拔，与自己现在差不多高的理查德森，克莱恩微不可见的摇了摇头，在心里感叹了一句：这种外形上可以当明星的家伙，在这个年代竟然只能做个仆人，而且明明长得那么高大，却胆小懦弱。不过这也算是优点，听话、沉默、服从，主人吩咐什么就做什么，绝对不自作主张。如果我只有一个贴身男仆，需要他处理各种事务，那理查德森肯定不合格。但是我还有瓦尔特管家，还有那么多仆人，剩下的事情以他的经验和能力足够应付了。没有多说，克莱恩关门反锁，回到安乐椅旁，逆走4步，进入了灰雾之上。他坐至属于愚者的位置，将手一招，让那个通体焦黑的月亮木偶飞了过来，落到面前。经过反复的审视，克莱恩没找到特异的地方，于是具现出纸笔，书写下占卜语句。他的来历放下钢笔，克莱恩等待了几秒，才拿起纸张，向后靠住椅背。灵性直觉没有阻止我占卜，这说明月亮木偶潜藏的危险没有玫瑰学派的非凡特性大。克莱恩嘀咕了一句，熟练的低念起占卜语句。灰蒙蒙的天地里，他看见了一个插着一圈火把的祭台，祭台上铺着疑似人皮的饰物，到处都是血淋淋的痕迹，中央摆放着3根蜡烛和几个细长如同木桩的人偶。这些小型木偶眼睛弯弯，嘴巴弯弯，似乎对应着天空绯红的星月，所以他们始终挂着诡异的笑容，身上则镶嵌满枯草与干花。一位穿着暗红长袍的祭司正脚步用力地绕着祭坛转圈，就像在跳一支癫痫病患者发明的舞蹈。不知什么时候，月光汇聚，照在了那些木偶身上，越来越亮，到了最后，那里仿佛有水波在轻轻晃荡。仪式很快进入尾声，那名祭司拿起一个细长的木偶，走到被绑在旁边架子上的人类身前，一下将他插入了对方的眼窝。凄厉的惨叫声里，画面飞快改变，那些眼窝插着月亮木偶的死者被规律的埋葬在了一片地方。场景开始跳跃式发展，每当满月和血月的时候，灰芒就会洒落在那片墓葬之地，水一样渗透进去，周围黑暗而深沉。克莱恩睁开眼睛，调整了下坐姿，大致明白了月亮木偶的来历。它们源于一场向原始月亮祈求的仪式，长达几百年的仪式。这几百年里，它们吸收着红月的力量，一点点变异，直到被某些殖民者挖掘出来。它们平常不会有什么古怪的地方，只有原始月亮的信徒用正确的办法才能开启。至于效果是什么，克莱恩并不清楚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讲，这些木偶相当于原始月亮的神恩者。昨晚被我劈死一个后，那邪神就愤怒了，于是有了血月。克莱恩手指轻敲斑驳长周边缘，有了初步的判断。原始月亮的怒火直接改变月相，表现为血月。如果这个猜测是对的，那就说明在红月这个领域，女神是不如原始月亮的，甚至可能只是占了一个名号。只长着一件灵级封印物，克莱恩小幅度点头，尝试起占卜月亮木偶的弱点。这一次，他看见了阳光，看见了闪电，也就是说，太阳领域的非凡能力和风暴领域的闪电最适合对付他。克莱恩一边解读启示的内容，一边将月亮木偶丢入杂物堆里，返回了现实世界。1个小时后，衣着笔挺的瓦尔特戴着白手套敲门进入房间，行了一礼道：先生，我接下来将印制一些您的名片和小礼物一起送到周围邻居的手里，他们会观察几天，确认您的情况，如果愿意接纳您，就会回礼，并邀请您去做客。您的名片需要添加什么头衔？头衔不属于这个时代的愚者。克莱恩暗自吐槽了一句，微笑回应道：来自迪西的商人道恩唐泰斯就足够了。瓦尔特点了下头，转而说道：根据您的意图，我将立刻给您安排礼仪课，重点是跳舞，我会请一位专业的家庭教师过来。第18章吸引。翻看过不少杂志的克莱恩知道自己想要进入的圈子多有舞会，对管家瓦尔特的建议不觉意外，点头说道：好。说完，他侧头对贴身男仆理查德森道：准备马车，我要去圣塞摩尔教堂。克莱恩记得很清楚，
自己的主要目的是扮演黑夜女神的虔诚信徒，接触相应的神职人员，从而找到混入查尼斯门的机会，所以打算有空就去教堂做个祈祷，展现诚意，混个面熟。是，先生。理查德森恭敬回答道。没过多久，穿上外套戴好礼帽的克莱恩就登上了租来的豪华4轮轿式马车，边欣赏沿途的风景，边品着放有柠檬片的红茶。其实，在车厢内有一个小吧台，里面放着管家瓦尔特预备的金朗奇、凛冬、黑兰德等蒸馏酒和各种源于因蒂斯的红白葡萄酒。不过克莱恩并不怎么爱喝酒，身为一名非凡者，他也不喜欢那种醉醺醺的感觉，这容易让他联想起失控，所以用去教堂不能喝酒为借口，吩咐贴身男仆理查德森预先准备了一壶侯爵红茶。如果可以，其实我更想要一杯甜冰茶，这是南方的味道。克莱恩半开玩笑的对理查德森道。我下次会预备的。理查德森当即回应道。克莱恩笑着摇了摇头，不用，这不够体面。等我和这里的邻居们熟悉了，会举行一场有迪西特色的宴会，到时候再准备甜冰茶。呵呵，我想他们的孩子应该很喜欢。理查德森见自己理解错了雇主的意思，忙略显紧张的开口道。我会记住的。从伯克伦德街160号到佩斯菲尔街的圣塞摩尔教堂，步行只需要20分钟左右。如果不是为了体面且已经租了马车雇了车夫，克莱恩更愿意走过去消化食物，强身健体。很快，马车停到了教堂外面的广场边缘，克莱恩拿着镶金手杖走了下去，驻足观赏了一阵白鸽们的舞蹈。进入教堂，来到大祈祷厅，他将礼帽和手杖交给理查德森，自己找了个靠近过道的位置坐下，埋低脑袋，交握双手，认真而安静的开始祈祷。理查德森坐着他的侧后方，放好各种物品，瞄了眼圣坛上的黑暗圣灰，也跟着闭上了眼睛。安宁静谧的气氛里，克莱恩觉得自己的灵性出现了轻微的发散现象，对此并不诧异，因为在教堂内祈祷的信众都会有类似的遭遇，带着虔诚信念的少量灵性一点一滴汇聚，为地底的查尼斯门封印提供着力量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灵感突有触动，悄然睁开眼睛，隐蔽地看向了斜前方，那里站着位穿神职人员黑色长袍的老者，头发稀疏，颜色如霜，脸庞苍白的像是死人。远远望去，他气息阴冷，表情缺乏，与大祈祷厅内昏暗微光的环境有某种程度上的交融。内部看守者克莱恩只是扫了一眼，就做出判断，重新闭目祈祷。当然，他已记住了对方的容貌特点：大鼻子，灰蓝色眼睛，脸部皮肤松弛，未留有胡须。那位神职人员打扮的老者此时也坐了下来，专心致志地向女神祷告。整个祈祷厅内，只前方墙壁的上方有几个孔洞，照入纯净的光芒，像璀璨的星辰一样，让黑暗的环境显得柔和与神圣。时间一分一秒过去，克莱恩灵感又一次被触动。他小心睁开眼睛，看见那位穿黑色长袍的内部看守者离开座位，进入了侧方的通道。那里应该是通往教堂后方的。内部看守者们都住在教堂内，他们没有亲人，没有家庭，没有自己的住所。从他们的状态来看，这似乎也不算太意外。而且看守查尼斯门内部的人接受主教们的监管也是正常的措施。这意味着我确实得与圣塞摩尔教堂的主教牧师们变成朋友，获得自由出入教堂后方的机会。克莱恩没有多瞧，闭上双眼，思考着种种问题。又过了好一阵子，他缓慢起身，走向圣坛，站到奉献箱前方，拿出50磅现金，虔诚地投了进去。这让今日值守的主教和牧师都望了过来，目光变得友善，记住了他的模样。完成这一切，克莱恩对几位神职人员轻轻颔首，转身沿过道走向了出口。理查德森拿着他的帽子和手杖，紧随于后。出了大祈祷厅，他行于一幅幅精美壁画和穿透高处彩色玻璃的光芒中，往大门位置走去。就在这时，那里进来了几道人影，为首者是个两鬓头发深长、五官轮廓柔和的中年男子，他穿着黑色风衣，没戴手套，也未拿手杖。这位男士的左后方是个同样穿黑色风衣的年轻男子，他墨发绿瞳，长相英俊，就是发型显得有些随意，像是早上起床后没进行过仔细梳理一样。他的样子，他的身影，克莱恩都异常熟悉，可又有一种十几年未见的错觉。伦纳德·米切尔。克莱恩眸光缩了一下，脚底没有丝毫的停顿，保持着之前的不平与不服。
迎向了那几位穿黑色风衣的职业者。是的，克莱恩确认他们是职业者。相遇之时，他随意的扫了伦纳德等人一眼，然后越过他们，走向大门。大门敞开着，外面层云稀薄，阳光纯粹，白鸽飞舞。伦纳德·米切尔也无所事事般望了路过的信众们一眼，收回目光，叹息说道：希望这次能在贝克兰德多待几天，好好休息一阵。这次的案子不仅危险刺激，而且必须时刻绷紧精神。他们这组红手套刚破获了一起披人皮的恶魔事件，抓捕到了其中2个目标。这表面看似轻松，实际一点也不简单。他们经历了不少挫折和反扑，才艰难完成任务。每位队员不仅身累，而且心疲。队长索斯特摇头笑道：这就是我们红手套的生活，你选择加入的时候就应该知道会这样。不过祝贺你，这次能晋升安魂师了。伦纳德·米切尔撇嘴笑道：这比我想象的慢。还有，索斯特队长，你终于能到序列5了，这并不是教会的问题。如果我能很好的承受，5年前就可以成为灵巫了。索斯特收起笑容，走向大祈祷厅道：去向女神祷告吧，这能有效消除你们的心理压力，恢复精神状态。说话间，这组红手套进入了昏暗宁静的大厅，各自找了个位置坐下。伦纳德正要专心祈祷，忽然听见脑海内有道略显苍老的嗓音响起：刚才那个人有点问题，谁？伦纳德埋下脑袋，压着嗓音问道。那略显苍老的嗓音回答道：你们在门口遇见的那几个人之一，我寄居于你体内，实力也未恢复，没法看得太清楚。伦纳德回忆了一下，低声问道：什么问题？他身上有古老的气息。伦纳德脑海内的嗓音简单说道：一位活了很久的非凡者。伦纳德嘀咕道：我会试着查一查的。与此同时，他在心里想到，老头肯定有隐瞒一些情况，他很少这么主动的提醒我谁有问题，却又说的含糊不清。等找到了目标，确认暂时没有危害，就先放着不管，免得因此卷入第4季那些不死怪物的争斗里。如果那位真会带来灾难，就直接向大主教汇报。乔伍德区一栋房屋内，这是之前借你的钱。福尔斯将220磅欠款递给了修，他已经收到来自月亮先生的100磅和源于隐者女士的500磅。修迪尔查抓了下自己杂乱不够柔顺的金发，看了看钱，又抬头看了看福尔斯，脱口问道：你真的参与非法赌博了？我必须告诉你，这种赌博肯定是圈套和陷阱，让你赢钱只是为了让你输的更多。虽然你是戏法大师，有机会欺瞒过他们，但类似的赌局很可能藏着别的非凡者。停！福尔斯按下双手，好气又好笑的说道：我看起来像是那种会参与非法赌博的人吗？像。修毫不犹豫回答道：如果不是我阻止，你甚至不会单纯的吸烟，你还想抽大麻，那是因为满月一语带来的痛苦让我寻求麻痹，现在不会这样了。福尔斯没和修争辩，直接解释道：我在一个非凡者聚会里卖了我拥有的神秘学知识。呵呵，那位很有慷慨，出价几百磅，这样啊。修瞬间将刚才的问题抛到脑后，转而说道：我被邀请了新的非凡者聚会。福尔斯先是一愣，旋即有些期待。根据他老师多里安·格雷和愚者先生的一些话语，他知道路易斯·维恩是极光会的神使，这次来贝克兰德很可能是顶替之前失踪的 A 先生，重建这座大都市内的极光会势力，所以他有不小的可能乔装打扮，弄一个新的非凡者聚会出来。福尔斯想了想，状似无意的对修道：你要参加吗？当然，我得准备审讯者的魔药配方了。修很是果决的回答道。福尔斯点了下头，捂嘴打了个哈欠道：你有资格邀请新成员的时候，记得带上我第19章鲁恩式含蓄。深夜，平斯特街7号，伦纳德·米切尔坐至椅上，抬起双脚，伸到书桌位置，搁在了边缘。接着他向后一靠，压的木头连接处吱嘎作响，呼吸逐渐变得悠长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的眼皮耷拉了下来，遮住了眸子。这个时候，伦纳德的灵已来到了一片灰蒙蒙的世界，但所处的地方依旧是自己的卧室。他飞到窗边，看见浓郁的灰雾笼罩了附近的街区，并一直延伸往外，似乎要囊括整个贝克兰德。街道旁边的煤气路灯，不同房屋内的温暖火光，此时都显得异常暗淡，只能照亮周围很小的区域，并染上了些许朦胧。与此同时，一团团虚幻的椭圆形光球或藏或现，交错着笼罩了一处处房屋，似乎是它们存在的源泉。
这就是梦魇眼中的城市。伦纳德按照之前调查到的情况，以梦魇形态跃出窗户，飞向了乔伍德区明斯克街17号。他没直接闯入，在浓郁的雾气里落到对方门口，礼貌地拉响了门铃。布谷布谷的声音里，穿着睡裙的斯塔林·萨默尔打开了大门。他边将相迎的宫廷羽毛扇挡在胸口，边又迷糊又疑惑地问道：“你找哪位？”他正是克莱恩扮演夏洛克·莫里亚蒂时的房东，是位30岁左右的金发蓝眼女士。伦纳德此时已换上了黑白格的鲁恩警察制服，随意出示了下证件道：“你认识夏洛克·莫里亚蒂吗？”因在梦中，斯塔林反应很慢，过了好几秒才道：“他出了什么事情吗？”他反问的同时，在伦纳德的影响下，于旁边自然地具现出了心目中的夏洛克·莫里亚蒂，戴一顶半高丝绸礼帽，穿双排扣长礼服，鼻梁上架着金边眼镜，嘴边长了一圈的胡须。这与伦纳德之前得到的夏洛克·莫里亚蒂长相一致，故此没有怀疑，直接说道：“他卷入了一起案件，正在接受调查，希望你能配合我们的工作。”好的，斯塔林本想抬起下巴，可不知为什么又有点恐惧。伦纳德想了一秒道：“他什么时候租的房子？”去年9月初，斯塔林回忆了下道。伦纳德继续问道：“你对他有什么了解？或者说，在你心里，他是什么样的人？”提及这个，斯塔林像是早就考虑过答案一样道：“他来自间海郡，有那边的口音，是一个很有能力的侦探，曾经帮助玛丽解决她丈夫偷情的事情。不过，他的收入并不高，甚至请不起全职的杂活女仆，只能让我的女仆兼职帮忙。我的孩子告诉我，他是个很会讲故事的人，尤其擅长侦探方面的故事。这或许是他选择那个行业的原因。”没给伦纳德打断的机会，他滔滔不绝地继续说道：“他不像一般的侦探那么粗鲁，读过文法学校，学过历史。最让人羡慕的一点是，得到玛丽的感谢，加入了克拉格俱乐部，那里都是很有身份的人，我曾经去过几次。后来他好像在侦探圈子里出名了，经常有私家侦探来找他。”伦纳德听得有些不耐烦，忍不住抬手揉了下额角。从斯塔林太太这里，他没能得到什么有用的信息，除了夏洛克·莫里亚蒂经济状况不是太好且善于讲侦探故事这2点，其余都在他之前调查出来的情报范围内。他甚至还知道夏洛克·莫里亚蒂与艾辛格斯坦顿关系不错。接下来从克拉格俱乐部内和夏洛克·莫里亚蒂关系较好的几位查起。耐着性子听完斯塔林太太的唠叨，伦纳德当即感谢对方，离开了他的梦境。伯克伦德街160号，道恩唐泰斯的府邸内，可供上百个客人跳舞的大厅内，克莱恩正拥着一位30多岁的女士翩翩起舞。这是瓦尔特找来的礼仪教师，叫做瓦哈纳·海森。她有着常见的女性名字，本人却并不普通，五官明明只中等偏上，但极有气质，一举一动都很有韵味。据瓦尔特介绍，她出生男爵家庭，自幼受到良好的教育，后来进入宫廷担任女官，直到结婚。因为家族已败落，丈夫经济状况也一般，信仰黑夜女神的她选择成为礼仪方面的家庭教师，经常出入不同的贵族或富豪家庭，教导他们的孩子。虽然管家没有明说，但克莱恩知道，在这位女士面前不能表现得太差，否则风评就基本没救了。贵族、富豪和其他上流社会人士打听一个人情况的重要途径之一，就是通过共同的熟人，而某些时候，仆人间的交往也有这方面的意味。脚步轻移，身体晃动，飞发轻吻的瓦哈纳赞许地点了下头。唐泰斯先生，真的很难想象你之前并没有学过这种舞步。不到2刻钟，你就熟练的像是从小接受过类似教育的贵族是你教导的好。克莱恩谦虚一笑，表情温和，不见张扬。有着小丑的平衡协调能力，跳舞对他来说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。瓦哈纳低下头，轻笑了一声道：“你是一位很能让女士高兴的绅士。”他浅棕色的眸子随即抬起，扫过了道恩唐泰斯掺杂银丝的鬓角和幽邃的蓝眸。这是我今天听到的最好的赞美。克莱恩笑着回应的同时，脚步没有停顿，带着瓦哈纳轻巧地转了个圈。不远处，请来的乐队让优美的旋律继续回荡于大厅内。他有心与瓦哈纳熟悉，并不只是提升风评，还因为对方担任过宫廷女官。瓦哈纳纠正了道恩唐泰斯一个微小的错误后道：“邀请女士跳舞，并不仅仅只是跳舞，还要有必须的交谈，不能像是2个人偶，
除非你们都沉浸于音乐、沉浸于舞蹈的节奏里，不想说话。当然，这也是一种沟通，心灵的沟通。交谈的时候一定要含蓄。这里是鲁恩，不是英蒂斯。简单来说就是不要直接，不要粗鲁，让自己显得有风度。我举个例子，如果你想赞美女士的香水，不能直接说味道多么好闻，也不能问是哪种香水并给予赞美，你要联想到更含蓄的意喻，侧面提上一句你可以这么说，我好像来到了春天的郊外。当然，这必须符合香水的特点，没有文学感，不是应该说今夜月色真美吗？克莱恩用日式含蓄梗腹诽了一句，自嘲一笑道：谢谢你刚才没说我的那些赞美不够有风度。瓦哈娜的笑容一下变深。唐泰斯先生，你知道社交场合很受女性欢迎的绅士是什么样的吗？不知道。克莱恩坦然摇头。瓦哈娜笑容不减的说道：第二受欢迎的是让女士觉得他很聪明的男性，第一呢？克莱恩配合问道。瓦哈娜瞄了他一眼道：第一受欢迎的是让女士觉得自己很聪明的男性。说到这里，他笑了笑，没有再开口。克莱恩则一下明白了他暗藏的称赞，这就是鲁恩式的含蓄啊，不像是英蒂斯那边都奔着下半身去的。这都是报纸杂志上的报道，真实的英蒂斯社交场是什么样子，无法据此确定。反正两国总是互相诋毁，大地的时代倒是很符合那种描述。克莱恩有所恍然的点了点头。2个小时的礼仪课程就在这样融洽的氛围里来到了尾声。克莱恩带着管家瓦尔特、贴身男仆理查德森将瓦哈纳海森老师送到门口，给了他一件小礼物，那是德里姆公司的月光香水，里面掺杂着灰琥珀，价格相当昂贵。至于具体是多少，克莱恩并不清楚，因为是管家瓦尔特负责买的，支出从女管家那里走。等到那1000镑花的差不多了，需要新的资金时，塔内亚才会拿着票据和表单找他审核。克莱恩之所以知道是哪家公司、什么香水，是因为管家先生提前有告诉他，免得瓦哈娜女士问起时，他什么都不清楚，显得不够有诚意。从这些细节，他深刻领会到了一位好管家的作用。看着满意的瓦哈娜海森女士离开，克莱恩忍住了揉额角的冲动，由衷的在心里感叹道：这比和非凡者战斗还累，必须时刻注意动作，斟酌说辞。我必须得休息一下了。就在这时，戴着白手套的瓦尔特上前一步道：先生，既然您在礼仪学习上的进展很快，那就可以将其余的课程提前了。什么课程？克莱恩一阵头疼。历史、国际政治、哲学、音乐以及高尔夫、赛马、狩猎等运动的常识。瓦尔特一丝不苟地回答道：哲学。克莱恩略感愕然地反问道。瓦尔特点了下头道：这是上流社会最容易谈起的话题之一，不需要您有非常深入的研究，但至少要知道别人在讨论什么，知道实用主义哲学的源头是孔西索、马雷德和帕特森，不是罗塞尔大帝，知道提出人生来自由的是鲁尔密。许多富豪初次进入上流社会时，总是容易在这方面犯错，他们习惯于将不知道的话语、不知道的哲学思想推给罗塞尔大帝。克莱恩被说得愈发头疼，强行笑道：我最近没什么事情，除了午睡和去教堂。你可以将课程安排在任何时候。一个幽暗的房间内，信封飘了起来，自行打开，抖出了纸张。沙伦戴着小巧软帽的身影勾勒于旁边，拿住信纸，认真看了一遍。他旋即书写回信，布置仪式，开始召唤夏洛克·莫里亚蒂的信使。这个过程里，他没有忘记放上一枚金币。很快，沙伦念完了咒文，看见烛火膨胀，染上阴绿。雷尼特·提尼科尔提着4个金发红眼脑袋的身影随之钻出烛火，来到了沙伦的面前。沙伦目光一滞，人偶般的脸庞突然有了强烈的情绪变化。他脱口而出道：老师，你不是已经……第20章警告。伯克伦德街160号，采光极佳的书房内，这里书架成排，收藏众多，一眼望去就像是进了私人图书馆。克莱恩正坐在一张高背椅上，看着今日份的报纸，发现无论塔索克报还是贝克兰德日报，显眼位置都多了条广告，转让贝克兰德脚踏车公司10%股份的。斯坦顿先生做事还是挺利索的嘛，这才几天就完成了财务调查和价值评估。克莱恩刚暗自感慨了一声，灵感突有触动。他快速开启灵视，看见信使小姐雷尼特·提尼科尔从虚空内走了出来，手里依旧提着那4个金发红眼的脑袋，
其中一个有咬着一封信，应该是沙伦小姐的回信吧。克莱恩一边想着，一边伸手接过，并轻轻颔首道：“谢谢。”说话的同时，他下意识望了眼书房门口，因为外面只守着贴身男仆理查德森。拆掉信封，摊开纸张，克莱恩快速浏览了一眼，确认书信的主人就是沙伦小姐。他表示目前没有购买生物毒素瓶的想法，等过一段时间，如果这件神奇物品还在，或许会考虑。这是财政状况不够宽裕，或者在攒钱做更重要的事情。克莱恩随意思考了一下，直觉的认为是后面那种可能。因为那位叫做扎特温的半神不可能一直逗留在贝克兰德，沙伦或马里奇算是初步摆脱了玫瑰学派的追捕，以他们的非凡实力和序列特点，环境宽松的情况下，弄钱还是较为简单的，而且他们似乎控制着勇敢者酒吧的黑市军火交易，充当着伊恩背后的支持者，仅是这一条线就能赚不少。想着想着，克莱恩抬起了脑袋，看见信使小姐4对8只红色眼睛正没有转动的盯着自己，他吓了一跳，以为对方要催促还债，清了清喉咙道：“不需要回信，这周之内会支付第一笔欠款。”雷尼特·提尼克尔的4个脑袋依次开口道：“不用着急，没有利息，信使小姐还是挺好的啊。”克莱恩感叹之中，雷尼特·提尼克尔的身影消失在了原地，回到了临界深处。烧掉信纸，休息了2刻钟，他走到门口，吩咐理查德森准备马车。他打算在下午的哲学课前去一次教堂。沿途顺利，只喝了几口红茶的克莱恩很快来到了圣塞摩尔教堂外的广场，欣赏了一阵白鸽带来的安宁感后，他迈步越过教堂大门，进入祈祷大厅，随意找了个位置坐下。理查德森则和上次一样，抱着雇主的帽子和手杖，坐于斜后方。思绪放空的祈祷里，克莱恩灵感又有触动，本能睁开眼睛望向左侧。他随即看见了墨发绿瞳的伦纳德·米切尔。这位职业者没穿风衣，一件未扎入腰带的白衬衫配直筒裤和黑马甲，风格很是随意。见那位鬓角染霜的中年绅士望了过来，他含笑点了下头，收回目光，闭上眼眸，假装祈祷。他不担心对方会发现自己在打量他，因为他只是扫了一眼，没有多余的动作。刚才不少信徒也有类似的举止。一位长得不错、很有气质的绅士进入这里，难免会受到一定程度的瞩目。伦纳德·米切尔自己就经常被别人这么注视，对此深有体会。这个时候，他的脑海内略显苍老的嗓音响了起来：“就是他，没有辜负我昨天和今天一直往教堂跑的努力。”伦纳德略显得意的想到，表面却不动声色。克莱恩同样在假装祈祷，思考心里泛起的疑惑。伦纳德这家伙什么时候如此虔诚了？虽然他肯定比我虔诚，但绝对不是每天都进教堂的那种。1周甚至2周才那么一次，他是有目的来的。他刚才似乎在打量我。想到这里，克莱恩突然有所明悟。他体内的老爷爷是索罗亚斯德家族的天使，也就是偷盗者途径的天使。毒神者阿蒙是这条途径的天使之王，他能发现灰雾，甚至想入侵进去。所以伦纳德体内的老爷爷有极大可能已察觉到我身上的灰雾力量，或者说痕迹。有了这样的判断后，克莱恩一颗心顿时提了起来，似乎周围已布满了危险的陷阱。他保持着祷告的动作不变，眼皮底下的眸子也未出现转动，整个人平静内敛，与教堂内部的氛围完全一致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缓慢起身，走向圣坛，来到了奉献箱前，将总计50磅的钞票投了进去。接着，他与之前一样，含笑对今日负责的主教和牧师点了下头，得到了相当友善的回应。一路走出圣塞摩尔教堂，克莱恩从理查德森手里接过帽子，于广场处喂了10来分钟的白鸽，而他的后面陆续有祷告完的信徒出来，包括伦纳德·米切尔。克莱恩没有打量正门位置，悠闲地拍了下掌，拿过镶金手杖，走向了停在附近的4轮教士马车。伦纳德同样在广场处投喂白鸽，看着目标登上马车离开，却毫无跟踪的想法。既然对方有古老的气息，得到了体内寄居者的重视，他当然不敢疏忽大意，不敢采取直接的行动，那会非常危险。他准备先排查外围，搜集必要的情报，到时候看老头怎么说。而且现在也不是没有调查的方向，那种高档马车在整个贝克兰德
数量都相当有限，无论自己家的还是租来的，都很容易确定源头，然后我就能知道那位先生的身份和来历了。伦纳德望着白鸽，悠然想到，他是一位有着丰富经验的职业者，更是职业者里的精英红手套。就在这时，一只白鸽扑棱着翅膀飞了过来，嘴里似乎叼有一张纸条。伦纳德皱眉伸出左掌，看着那只白鸽降低高度，将纸条丢了下来，然后扇动翅膀再次飞起，抬手握住那张纸条。伦纳德又警惕又疑惑地将它展开，看见上面只得2个单词：索罗亚斯德，寄生者。伦纳德的瞳孔豁然收缩，只觉全身的汗毛都立了起来，情绪在瞬间有爆炸的倾向。那位绅士看穿了我的秘密，不愧是有古老气息的人，他或许真是第4纪残余下来的不死怪物之一。他这是在警告我，让我不要插手他的事情，甚至不要靠近他。此时此刻，在回想那位鬓角发白、蓝眸深邃的中年绅士，伦纳德·米切尔只觉对方一举一动间都带着强烈的威慑感，让人不敢直视，不敢靠近。他顿时失去了调查对方的想法，看着白鸽同时落下，压低嗓音道：“老头，那位或许是你的老朋友，如果想调查什么，还是等你实力恢复的差不多之后吧。”老朋友，那略显苍老的嗓音重复起这2个单词，似乎有着一定的疑惑，却不敢确定什么。伦纳德很快收敛住了情绪，轻笑了一声道：“原来你是索罗亚斯德家族的人。”这时，不到100米外，佩斯菲尔街与其他街道交叉的路口，黑发掺杂着些许银丝的道恩唐泰斯向后靠住箱壁，缓慢合拢了眼睛，让线条分明的五官轮廓藏到了车内阴影里。他的贴身男仆理查德森侧方，一位穿暗红外套、戴陈旧三角帽的中年男子虚幻浮现，向着主人行了一礼，然后消失不见，未惊动任何人。马车缓慢转向广场位置，一群白鸽哗地飞了起来。回到家中，进入那个有大阳台的房间，沿途沉默的克莱恩才无声叹了口气。如果伦纳德在那位老爷爷的蛊惑下不接受警告，他就要再写一张纸条过去，内容是：我知道毒神者阿蒙在哪里。言外之意就是再来打乱我的事情，我就告诉毒神者阿蒙，这里有一位索罗亚斯德家族的天使。这并不会让那位老爷爷觉得道恩唐泰斯虚弱，必须靠别人才能对抗他，更接近一种警告不超过3次的礼貌和对一位天使的尊重。若2次警告之后还不收敛，那办法就不只是通知毒神者阿蒙了。很大概率能震慑住他们。那位老爷爷选择浅层面的寄生，肯定有别的图谋或难处，应该也不愿意被我掀掉牌桌。呵呵，这事还得谢谢魔镜阿罗德斯，如果不是预先知道伦纳德体内有个偷盗者天使，我肯定发现不了自己已经被盯上，更别说用合适的措辞和办法警告他们了。克莱恩心情较为平静的想到，已没有了之前那种紧张和慌乱。他放松之中，房门咚咚咚被敲响，贴身男仆理查德森道：“先生，管家找您，请他进来。”克莱恩转身离开大阳台，回到了半开放的房间内。戴着白手套的瓦尔特开门进来道：“先生，您的哲学老师哈米德先生到了哲学课。”克莱恩头疼的揉了下额角。他之前有听瓦尔特说过，哈米德先生是风暴之主的信徒，著名学者鲁尔米也是，鲁恩王国很大一部分哲学家同样是。这让他相当诧异，因为在他心里，风暴信徒等于暴躁老哥。看来得改变呆板不够客观的印象了。成为哲学家的前提条件是找不到妻子或者家庭关系不和睦。克莱恩吐槽的同时，边整理衣物走向门口，边对管家瓦尔特道：“好的，我现在就过去。”